阿姨，您贵姓啊？我姓蒋。我叫同学。你好，蒋阿姨，你得的什么病啊？生病都无所谓了，反正人年纪大了，毛病就多。我不过是找个理由来这儿住个几天而已，这儿人都热闹嘛。可是我觉得医院里冷冷冰冰的。你父母不在身边吧？他们已经过世了。难怪，要不然看着孩子被折腾成这个样子，怎么忍得住不来陪你呢？那您的家人呢？我丈夫已经去世了，我只有一个儿子，但是很少见面。那您一定也很孤单吧？孤单是生命的常态呀。不是我说的，是他说的。里面那个大怪兽啊，就叫孤单。我已经打败了他9关了，就是过不了最后1关，气死我！我很啰嗦是吧？没有啦，和您聊聊天，我的心情都好多了。我父母虽然没有您活泼，但是也不严肃的，时常跟我开玩笑。你父母还在的时候，肯定把你当宝贝一样的宠着吧？哦，对了，蒋阿姨，现在几点了？差5分12点。到了12点，就是我的农历生日了。我父母总是在农历给我过生日。没那么疼了吧？您的药很管用。没那么疼了，就会想睡觉了。没事，我再跟您聊一会儿。不用你陪我聊，快睡吧。快12点了，也许你父母都在等着，他们会和你在梦中相会，一起过生日呢。真的？睡吧。可怜的孩子。你吓死我了，月莹！你才吓死我了呢！你怎么把自己搞成这样了？我不小心摔倒了。骗人！你怎么可能自己摔成这样呢？是不是你跟你男朋友打架，他把你打成这样的？不是，不是他打我，是我打他。昨天我见了萧山，然后心情不好，回去我就和他闹脾气，然后我就用东西打他，还动手打他。他最后终于气不过了，就推了我一把，然后我碰倒了台灯，摔倒了，就躺在台灯上了。你出息了你啊！我是第一次认识你吗？你是打人的人吗？你是别人打你都不会还手的人，你现在居然还会撒谎吗？哎呀，又被打败了。医生查房了。哎，喂，医生，你这有朋友来了啊？
们聊啊。我来看看这个最不听话的老人家，还玩游戏机呢？你这眼睛都花了，净玩小孩的游戏，玩点高档的，好吧？我知道，你就想跟我打麻将，我的钱才没那么好骗呢。这位蒋阿姨啊，是个特别可爱的老人家。真的？嗯，蒋阿姨，你好，我叫刘月莹，是同学的好朋友。蒋阿姨，请您多陪陪同学吧，多陪他玩一会儿。他呀，什么都会，就是不会玩。好啊，可是玩什么好啊？咱们4个人，打麻将吧。你来了有多久了？快3年了吧？记不记得有一次你不听话，在客厅里面到处乱跑，结果呢，就打破了一盏古董台灯，我气得几乎要把你送人。但是我看到你蹲在墙角，怕得直发抖，我就心软了。知道吗？我也会害怕的。我最怕我自己会心软。莫先生，您吃的不多呀，是不是不合胃口？不是，菜很好，是我不太饿而已。都撤了。啊，莫先生，外面冷，您还是进屋去坐吧。我再坐一会儿，还要等个电话。你先去休息吧。好的。老马去看他了吗？去了一趟，没有见着。老马到门口，正好看见童小姐的女同事也刚赶到，怕不方便露面。本来准备再去一趟，正好莫先生要用车，一来一回，天色也就晚了，怕不方便打扰。不过我已经给古医生打了电话，他说童小姐一切都还好，没有什么大碍。哦，莫先生，什么时候接童小姐出院啊？随他喜欢，住到什么时候吧。伤口还疼吗？好多了。对了，临床的蒋阿姨呢？怎么我刚一睡醒，她人就不见了？哦，可能去串门了。这老人家就是爱玩。血压正常，其实你随时都可以出院。我想再观察1、2天。你决定吧。哦，对了，那老人家说今天是你的农历生日，生日快乐。谢谢。
生日快乐。生日快乐！江阿姨，您失踪了一会儿，就是去给我买生日蛋糕了。不是买回来的，是捞回来的。楼上儿童病房今天有生日会，我陪着他们玩了半天，摸着他们送我2块蛋糕。今天有2个小孩子生日，所以啊，我们有2种口味的蛋糕呢。来，别愣着，快许个愿，吹蜡烛。我没有愿望。怎么可能？每个人都有愿望的。你是觉得你的愿望一定不会实现，是吗？如果你的愿望是希望你的父母起死回生，那当然不会实现。你懂我意思吗？人只要有一口气在，就不会绝望。江阿姨，当您的孩子一定很幸福。很多年前，我儿子曾经跟我说过一句话：“妈，这一生我不会幸福了。”为什么？因为他自己选了一条不会幸福的路。我也是。是的，是我自己选择的。那就赶紧许个愿，希望遇到转角，不要一条死路走下去。许了。快吹蜡烛吧，把咱们俩照得像个鬼似的。那我们一起吹吧。好。喂，莫总，怎么样了？张志远今天去北京了，好像是为了部署吞并晋天集团的事情。这么快就动手？穆长河怎么了？是怕自己年纪大了没时间等了，所以等不及了。我也觉得激进了一些。晋天曾经是远中最强劲的对手，虽然一场金融风暴让他们损失了不少，但实力仍在。而且陶敬天对穆长河恨之入骨。我们接下来怎么办？静观其变，看看是不是时候需要我们帮手了。您指的是哪一边？你说呢？哦，对了，你让我查的事情查出来了，是谁指使的？你的小舅子穆振辉。来了。我一直有个问题想问你，为什么每次约我来，都让我在江边见面？那约在哪儿？天台。我也一直在想一个问题，我在想什么叫大煞风景。现在终于知道了，就是在良辰美景中偷偷摸摸的见面，一起干那些揭人隐私、见不得光的事。说相声，说正事吧。自从那晚饭局之后，他们俩就没见过面。刘月莹每天很正常，上班下班。那你约我来干嘛？关键是啊，有一件事情我特别想不明白。昨天中午我在跟刘月莹的时候，发现她去了趟医院，不知道是看病呢还是看望病。同一时间，莫少谦的司机也去了。你看这个。莫少谦住院了。这个本来我也这么认为的，哎，但是那个司机见到了刘月英以后，掉头就走，好像想避开他。
姐夫，你怎么突然来了？来参观你的新家呀？你怎么知道我住这儿？找人查你啊？来，请。姐夫，你先坐，我去倒杯水。哎，不用客气了。我是给自己倒，我口渴啊。姐夫，姐姐不是说你去上海了吗？怎么有空跑到这儿来了？忙里偷闲，来休息2天。你会不会跟你姐姐告密啊？我可有很多秘密都没有告诉过她哟。怎么样，我这新家还不错吧？还不错，我也挺喜欢的，是2个年轻的设计师帮我设计的。以后你要装修，可以推荐给你。真的这么好啊？叫什么名字？一个叫童雪，一个叫刘月莹，听说过吗？不但听过，我还跟其中一个很熟，另外一个算是见过面。那，你跟哪个算是很熟，哪个算是见过面呀？那你猜，我是跟哪一个很熟，哪一个是见过面呢？哎，带我去参观一下吧。可以啊，走。想不到你打游戏机这么了得。以前上大学的时候老玩，不想做功课就打游戏了。哇，太厉害了！童小姐，莫先生让我们接您出院，手续我们已经给您办好了。这是我给您带的换洗衣服。好的，我就去换衣服。贾阿姨，我要走了。有缘会再见的。你有我的手机号码，如果你想找人帮忙过关，就给我打电话。一定。你们家主人还真奇怪，要让人家出院，也不先打声招呼，说来就来。怎么样？整个房子我最喜欢的就是这儿了。你好像对客厅反应平平，对厨房和卧室也不怎么感兴趣，好像挺喜欢这儿的。这花园真的不错，也是他们2个设计的？不是，这个是同学的主力设计，每一砖一瓦都是他自己亲自挑选的。你不是喜欢养鱼吗？怎么在这里弄个鱼池啊？我原来是打算在这儿弄个鱼池的，可后来同学说，鱼儿应该自由自在地生活在江河湖海里，不应该被困在鱼池里，所以我就打消了这个念头。听了他的意见，弄了个喷水池。这么多年来，有多少女孩想要抓住穆家2少爷的心，结果都抓了把空。那个同学随便说了一句话，你就上心了？可能她和其他的女人不一样吧，不是一上来就想抓住我的心。你知道吗？那些对我百依百顺的女人实在太没意思了。应该是没什么挑战性吧？姐夫，真正爱一个人不是用来挑战的。我姐这辈子最大的一个错误，就是时时刻刻的想挑战你。怎么？你喜欢这个同学了？也不算是吧，就是感觉还不错。哎，你怎么总问同学啊？你怎么不问问另外一个？另外一个没什么好问，是因为太熟悉了，没必要问吧？你猜呢？哎呀，除了这个小花园以外，还有什么地方是那个同学设计的？还有个书房，要看看吗？
这个厨房啊有点奇怪，风格和整个房子一点都不搭。不过我挺喜欢的。我回来了。回来就好。对不起，那天我在医院发了一下脾气。是我害你受伤的，冲我发脾气也是应该的。来，帮你挑件衣服，配我去年送你的那条宝石项链。莫先生，您的位子已经准备好了，客人已经到了，里边请。好，谢谢。客人，你从来没有带我见过其他的朋友啊？严格来说，他不算是我朋友。坐。同学，莫先生，可以上菜了吗？可以了。这就是我在家里跟你提过的餐厅。从这里望出去，夕阳的景色是不是很漂亮？这里跟我在去年爬珠峰的时候看到的景色相比，简直不值得一提。我想去洗手间。你也该玩够了吧？下个月开始回公司实习，我已经跟何姐说过了，她会派人跟着你。下个月不行，下个月我约了登山协会的朋友，我要去爬山。爬山？你记不记得去年你在珠峰登山的时候所受的伤？你这样做是对董事会不负责任的。有你对董事会负责任已经足够了，莫总。而且以莫总别具一格的处事手段，在远东集团稳如泰山吗？
别以为惹我生气了，我就会放任你去不务正业。我告诉你，不管你用什么借口，下个月开始，马上回公司实习。到时候再说吧。你刚刚不是说要去洗手间的吗？去吧。谢谢。吃吧。你也请。岳飞，实习的事情好好考虑一下吧。行了，姐夫，你费尽心思的想让我回去，可是我回去之后，我站在哪一边？我是站在我爸这一边，还是你那边？你姓穆，当然是站在你爸那边了。你还真不把我放在眼里。我可不可以跟他去说一句话？随便。谢谢。我想求你一件事。不要告诉月莹，对吧？放心。谢谢你。莫先生，童小姐回来了。今天晚上你就不用过来了，回你自己房里吧。对不起，这种错误我不会再犯第二次。这样的蠢事，我也不打算跟你处理第二次。为什么？什么为什么？如果我知道他是你小舅子，我就会离他远远的。你可以告诉我，为什么要用这种办法？我不这样做，他就不会知道你是我的女人。那你就不怕他告诉你老婆？你就不怕你老婆像对付苏珊珊一样的对付我？我怕谁啊？我不怕穆振飞，我更不会怕你那个初恋男朋友。如果你们再敢见面的话，我会让你们都不好过。小沈，是你，真的是你来过。明天我就搬走，要么跟我离婚，要么我们就痛苦一辈子。我生气，让我好过，我也不会让你好过的。姐，这个男人不爱你，你不行，非得让他爱上我。
如果我不曾真正拥有过，为什么会害怕失去？你别碰，谁都知道你是什么样的样子，真脏！不，我不是那种女人，我不是那种女人。你要出去啊？我要去上海谈个合约。那我今天可以去上班了？我下午就回来。哦，那我今天不去上班了。下班以后，跟我马上回家。好的。好好保护可爱。好的。月莹啊，你回到公司了吗？还没有呢，你刚出院就去公司了呀？没事，那我不回公司了，我先去工地看一下。好，晚一点工地见，拜拜。喂，飞大，醒了没？你怎么了？没事。昨天晚上在小花园，不知道怎么就睡着了，可能有点着凉吧。好吧，本来想让你帮我办点事情，算了，我自己来搞定吧。啊，那你就好好休息吧。那我也再睡一会儿，然后我醒了给你打电话。回头我有事要跟你说。怎么样？胃没有问题，这个肺问题也不大啊。不过我给你重新安排了一次检查。明天吧，我待会要出去。不行，先做检查。又是检查，每天检查哪有那么多检查？是啊，我的责任就是天天检查你的五脏六腑嘛。哎呀，我约了个朋友，我吃完午饭就回来，要不然我马上出院。不行，你得乖乖的给我在这儿做检查。我可以保证中午你去赶上这顿饭，要不然你就马上给我出院，再也别回来。
请问您几位？不问。您是要包厢还是大厅？干脆我们离婚吧，你也别跟我们闹分居什么那一套了。儿子都18岁了，你现在告诉我我们合不来，哼，什么鬼话！正因为儿子已经18岁了，我才不想让他看见我们天天在吵架。从长爱闹都是你。既然谈不拢，我们离婚算了。行，离就离吧。少谦。包厢吧，安静些。好的，这边请。月莹，走，去吃饭了。啊，你先去吧。喂，怎么样了？好，我现在马上就下去。哎，你，哎呀！说，为什么跟踪我？喂，怎么样了？我已经锁定目标了。好，我现在马上就下去。啊！哎呦！别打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说，是谁让你跟踪他的？我没有，你们认错人了。没有，没有。爷爷，搜他的相机。里面都是我的照片，你还狡辩？你一直都在跟踪我，偷拍我。放心。哎，别！我不是坏人，我是个摄影师，我想拍本美少女写真集。美少女写真集啊！我把你打成一个臭肥猪！别打了！我说，我是一个侦探。侦探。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亨利，我是穆振飞。我告诉你，你完全跟错了对象。那个刘月莹不用再查了。喂，是穆振飞指使你的。穆振飞？月莹啊，我先不去工地了，你吃饭了吗？没有吃，我过来找你。同学，我吃不下。你怎么了？你哭了是不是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快告诉我呀！